是西山岛最著名的太湖第一峰——缥缈峰。这个白天游人如织啊，我们准备在这样一个晴空啊，不太晴啊，今天下雨了。在这样一个雨夜啊，夜探缥缈峰啊，这个缥缈峰其实很漂亮啊，非常高，可以站在山顶上呢，看到整个苏州的夜景。这个缥缈峰当中呢，这个缥缈峰当中呢，还有很多很多的茶园啊，可以到缥缈峰上品尝著名的龙井茶。好，现在我们准备出发，进入缥缈峰，夜探缥缈峰。